不要那翻肚子好看，因为你作业没交，所以就感觉还没事，他就没当我超级。因为想念时光走得匆匆，月光轻轻把我偷走，所有无言的夜，想你够不够？他嘟嘴巴了，然后谢谢小哥哥，谢谢您的爱心，他觉得你是怪人，黑漆漆的人，上面堆一堆怪怪的东西，抓宝喽，抓宝，觉得好听的英文歌也好难找，感觉好听的英文歌也挺难找，太怪了，而且他就完全乖乖的站着都不会动。我的棒棒，他现在呈现静止状态。是我的那个棒棒糖，对，你的那个人的，拜拜，你都会交好运的。他已经动了。拜拜。欢迎永吉，永吉今天怎么进进出出不会呀？我也学会坑了。哎，你看，学我。这个菜单上面写给司机一个猪猪哎。我把这个菜单拿给那个店员好了。我从来不坑人，我拿给店员。我这么老实啊，你有见我坑过人吗？很棒吧，太实在。我看了一下那个艳遇的介绍，你应该西门到这边蛮快的，江苏苏州的。你昨晚几点回家？我不知道，你说错了，我跟你说，我一点记住都没有。我跟你说，我是老师。我是一个诚实的人，没有就出来跟他讲说，大家都愿意跟我做朋友，就因为我这个人实在、老实、诚实。好吧。你晚上吃饭了没有？完了，我要去吵架，吵架，吵架。那个。嘟嘟在干嘛呢？猫的不说话，出来唠唠嗑嘛。老板出来说个话呗。无忌，耳朵在不在呀、啊？无忌。我一直很畏惧。无忌肯定现在在喝酒，干杯呀、啊，干杯呀、啊，可嗨了。他现在肯定在干杯。我没有生气啊。干嘛干嘛？那不用拿掉了哦。不用吗？先上给弟弟。谢谢，感谢 H， 谢谢字母，谢谢帮忙打卡。我爸之前说你去考驾照，我就分车给你。哎呀，无忌，快点说，喝了多少酒了？喝了几杯酒了？
我虽然说刚干了几杯酒下肚了，不用自己买车，然后在喝酒，我知道你在喝酒啊，喝了几杯酒了吗？分享一下嘛，让我们也感受一下你那边的气氛嘛。欢迎小蜗牛3344，小蜗牛好。游戏中，你看我换一首英文歌，这首英文歌好像不是那么好听，虽然这首歌英文歌是非常好的一首英文歌。开玩笑的，英文歌只是纯粹不想要考驾照。如果有的英文歌听得太多的话呢，感觉好像就不是那个味儿了。陈老板出现了，陈老板。但是好听的英文歌还真挺难找的，下次有空的话，我好好的找点好的英文歌，收藏在我的库里面，放给你们听。嗨，小仙女。重点是不能开车，喝了多少酒了呀，不记。买了车之后，如果要开车，谁放钱换平台？哎，千羽去哪里了，表弟？千羽又把你给抛弃了吗？没有，这样麻烦了。千羽是不是又把你给抛弃了？太坏了。谢谢，感谢小仙丽，谢谢小仙丽。陈老板昨天来吃饭，好骚啦！谢谢小仙丽，感谢小仙丽。快跑啊！好，现在在等的时候，我们放一波广告。哎，我就在想啊，千羽的帮派到底是谁的呀？是哪个人的帮派呀？右下角，没办法，我已经尽力了。啊？可以进去了，可以进去了。啾啾。哎，这垃圾怎么办？好，拜拜。一直遮名，没办法。我们那时候丢哪里？表弟，要不我们一起来选一下英文歌，好不好？我们来选，看看有没有好听的英文歌，然后把它收藏起来。哎，欧洲线怎么来了？要不你陪我一起选？看，大家超久了。这五百多。然后这次是1.7倍，一点点。去正常来到这边不用150。实情送你的，是不是？我的英文歌一听旋律就知道好不好？对。对，买那边的。我跟你说，表弟，我曾经听过一首英文歌，特好听，特好听。但是现在我找不到那首歌了。右下好卡，我没有办法，我不知道怎么会。我尽力了，各位。我调整一下。我咋掉出去呢？一下子。一下子把我给弄出去了。这样子会习惯、啊、不会吧？我说我戴这样子会习惯、啊。我可是为什么要这样弄啊？这样子你手上还可以拿东西、啊。手上拿东西、啊。不然原本两只手就没办法做其他事情。这种东西你应该有吧？出去运动没有？少用的麻烦啊。旁边有观众在看，好害羞。黄色衣服呢？你好，观众们。对啊，他说你是兔肉，然后我上来就是吃饭。但那个广告一出来，我鼠标一点点过去了。
闭门思了。红烧鸡先投用。啊，我选歌呢。对，你说我选多久才能选到一首我满意的歌曲？这红包直接卡住了，红包卡住了啊、哦！来了来了，表弟，快点快点快点，好像他们都不在，他们都不在，就我们两个抢。好了，我们要改。谢谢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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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无忌的红包，我们要人抢，只有我抢，只有我一个人抢。哎呀，抢了19啊！哎呦我去，100呀，莫小秀这么牛叉呀，我怎么抢的这么差呢？16人抢，我竟然抢这么，太悲剧啦！只有16个人抢红包，我竟然都抢不过。欢迎四大罗汉，没抢到，你还没抢到，晕死了，我也伤心啊。16个人抢，我才抢了19。我们来干杯好不好？欢迎平生，平生你好。哦，平生快点快点，正好抢红包了，抢红包了。好了好了，平生平生你赶上了，赶上好时光了。正好正好，赶得巧。欢迎窝头，窝头你好。老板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能抢多少呢？哎呀，16啊！我怎么越抢越差呢？我怎么越抢越差呢？谢谢，感谢感谢无忌，谢无忌，谢谢红包，欢迎虫儿飞！哇，姚峰你也在啊？流氓，发红包你咋不抢呢？哎，没有啊，好，保证你在旁边。谢谢，感谢。我觉得大家一起，那个就好了。我的身世，看着城王站在耶，这战场千百人生战士，一路向前飞驰，捍卫世界的勇士，怀里在一绝。各位观众，现在还没办法那个1080直播，要等到这个礼拜末。我不知道那个上海那个东西来会不会因为台风搅局晚一点到，到时候就送包货时光了。黄色衣服，有黄色衣服拍到了。黄色衣服要为什么在那边看偷看我吃饭、啊？早知道穿上去了。在等那个谁说的。不是你们非得跟欢迎小仙女啊。
说声对不起。对不起，我有梦前的理由。今天早上11点，十点半左右吧。对不起，我还是很生气。没有没有，第一次兑奖8点半的时候，8点半的时候在这里。对，这是万华三位词。打着游戏等来的家伙啊，现在早着呢。中奖了，真不一样。本来面前在对面，这个太开心了，这个头发。人家都是先送礼才能有中奖，才能有获奖的机会。而且还没中奖，赶紧不要这么讲。别人那个中了奖再送礼。开始笑。没有，因为我刚刚看到他在用自己头发敷自己脸，然后我讲出来，凯哥就笑了。刚才还有没有人送我那个？戳中凯哥笑点。送我蛋糕或者生日快乐的没有那个没有写，把你们写过去。对不起，不用不好意思告诉我，你们就说就行了，脸皮厚一点。想像我那个一笑。这个可以放东西，没关系。好，谢谢。你要先吃，不然会软掉。好，你说这个。好。谢谢光临。谢谢。观众软掉了，我软掉了。好，这个还有免费的，谁还
有马人吗？干嘛？不急。哇，剪剪好贴心哦。因为这边便宜好吃啊，我跟你讲。我大学的时候也去，那时候也是排队。而且观光客都会来这边吃，不知道什么很多，而且他们那个门口那个招呼的不是那个招呼的那个人，他的都会多国语，很厉害。真的。我的沉默在深海里，这不是。结局还是没游戏不是不行吗？现在是在吃饭，失去你吃饭本人。我被爱判处终身孤寂，不放手，不放手。你牵我过完的月，心间填不满的缘。生你有啊，我都会为何爱判处终身孤寂，我才是王大婶儿。说这一段唱得好，还聊不动了。没有，那个我们都是边缘的，边缘在那个画面的时候比较不会说话。生你放进到前面就不会害羞，谁放那种？因为观众看不到，虚拟的。有人说老皮开海哦，这是我背你。我在我台说老皮开海，我是不会在意啊。说小杰开海，我也不会在意。但是有的台很在意，像实体台，他应该就是在意。还好啊，就是尽量不要只是一个尊重不尊重的问题。也是啊，只是说什么那个台风在，根本就是应该该有的尊重啊，谁在拍台？是没错啦。我觉得冷猫台，如果有人跟他说别人拍台，他好像很生气。很多东西我不在意啊，观众也会去听啊。
登记了，登记了。那我平时不会被分啊，我不会分人哎。因为手速太慢，来不及按进去。我有帽的吧？这个味道好重啊！台北应该还好吧，因为它不是南部的，比较严重，不是吗？而且它那个路线不风雨都被中央山脉挡住了。有挡住了，是吧？有吧？台风是逆时钟转吧？明白吧？那应该就有挡住了。但是有那个台风紧接在后面，然后是走北部的。我没有吃大虾，没有，我不要吃。这一次是谁让你饱了？饱了。那一天，他不是最喜欢吃大的吗？现在有大的不要，有鸡排就不要了。炒饭，我有。这边要炒饭。你怎么能饱了？好了，因为那个包覆的比较难消化。不好拿，我现在被束胸了，束胸。是我的婴儿一样，那一夜哭得不声不响。谢谢。保护你的那天小仙傻眼，来一首。他说小仙傻眼。小仙是不是讲到那个干话，讲到后来都没有干话可以干？我说你是不是讲到后来就没有干话可以干？干话。讲到后来就没有话可以干了，讲不出话。要看啊。原来都这样子，那个把妹的电影这样子，观众们要学起来。我们听东西，你要聊什么？我需要吗？有吗？
放假了，高雄，高雄能放假了，恭喜！高雄放假了，拜拜，台南，是台南。你是要的一儿一儿，我不是就纷纷扰扰，非常现在比较多观光客，好不像。但是有很多次都是有放，但是都无风无雨。因为无风无雨，你真的放来的没必要，对啊。但是当你无风无雨的时候，你可以感觉能力就会就差很多。对啊，因为无风无雨你也不会造成什么影响，可是很多人就会超过半。所以这个是很难判断的，就是弱势嘛，这样子，我放会被什么骂，然后不放也会被骂，对啊。观众现在像隔壁桌的，好害羞。观众为什么你们要这样的啊？是你的。三倍刀喽。不会被打，我讲很小声，好吧？我只是不好说，不好说。我是不是这样说，哥？这样不会打的。各位观众觉得海子林帅不帅？帅的打一，不帅打二。那你必须打三。是刚刚是聊天，对吧？小天跟助手的，他们有叫我私底，然后他们他们都打三怎么办？我最喜欢三，中二。
我问小健帅不帅，帅话打一，不帅打二，关你屁事打三。小健说帅是无法用言辞来形容。不是密度哎，那个这一片都是我 solo 的。真的吗？我刚刚吃五块，我还有赚。好呀，好。哎，小店他们都说你赚。那你们觉得啾啾正不正？正的话打一，不正打二。好，那你们觉得事情正不正？是正的话打一，不正打二，关你屁事。打二，说你正的话打一啊，他们都打一。酒店那个经过打扮的啊，不能不好说啊。我猜小弟应该以前有泡过酒店。真的没有吗？花钱找你。吃最少的叫不多久。哎，海蒂是什么？好，我是那个在泰，打完地卡我太多了，你要走了。好看哦，等一下。能不知吧？他为什么万华那个龙山寺前面那条街那么多那个人坐在那边？很多怎样？很多人坐在那边。那边很多流浪汉，你也可以去。去实况起跑，还、啊、不错，就拿个碗在那边。然后那个，但是他每天会过来抢那个我手上的手机。哈哈哈哈哈。这个嘴，大姐呢？你都知道，我老是知道才说。大姐呢？怎么还不能去商场？是吗？你双眼看着吗？真的吗？完了，最近眼神在飘移。勾到就看我妹妹。啊，有啊有啊，好多腿推啊，算了，不能看。你看，我们一说到腿推，自己都叹气了。没有，我只是不舒服。不是，刚刚那剩一片都是我 solo 的，那么大块，复古的。是你哪次打的？还有手卷。谢谢光临。哦，没有啊，
有啦，刚刚你们隔壁桌一起看，那个是女生，不是男生。我刚刚偷看了一下，他好像有穿束胸之类的，应该是 T 恤。对啊，他 T 啊，怎么观众都说是男的？我一看就觉得他是 T 啊。哦，观众有没有出过门啊？干爹都偷笑了，可能有没有出过门他就会笑哎、欸。干爹笑你。干爹笑你。哎，帅哥，请问一下，您刚有加一个声音影片吗？还在加吗？没有，您刚有没有加声音影片？有加。有吗？有加一个声音影片。要吗？还在加吗？加声音片吗？刚有在加，还要再加吗？不用了吧。不是加手卷吗？没有啊，有加声音片。还要再加吗？正常是，可是你看这个，小花椒对不对？看一下你的菜酱子对不对？我看一下，你要不要看一下？哎、欸，你先帮我 check 一下，看酱对不对？哎，我看一下，谢谢啊。因为光是这个，还要再加吗？不用了，还有更多，不要吗？不要不要不要，所以这样子对的，以目前这个都量都对了 ，OK OK。专心的老板。你请快吃啊！这个生鱼片是有的吗？它上面有啊，可是还没有来了。啊，这个是后来加的，那没有来的。这个没有来的，没有来，这个没有来的哈，这个是没有来。哦，加点它没有来的。我不知道怎么，我发现那个欧小仙讲完话后面都会说对啊这样子，对啊，鱼肚子，对啊对。你看为什么你会发现声音？因为我发现啊。对啊，你常常说对啊，对啊。然后我的朋友会发生这种。然后那个我就是故意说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很宅？然后就讲刚讲完话，然后就说对啊，对啊，就接起来。我就会多弄一下。如果你有一个理想，其实我朋友会发现谁，但他本来没有把我当朋友。没有，是慢慢的，熟熟熟的了，就会慢慢发觉，而且我觉得都会玩他，我都会说，哎，就是他快要。聚尾的时候，然后我就是说，欧小仙觉得我很宅，然后他就说对啊对啊，就接起来。人家说你都是蛤蜊，都不是虾米。有啊，网都满的，还有虾米都没有。刚刚生鱼片是假的、哦，我来只为了吃生鱼片。这个我比较好喝，一直鱼肚子。我们这样说的时候，小心以后会不会就不说对了？这是我的世界，生命如水。我每次说什么，反正其实哦，对啊，然后开始慢慢的。跟你说，没有，有时候我跟你说，这也是我开口开始讲一些话。下面要下南部啊，对啊，东部啊，应该吧。但是那时候台风来不是吗？又有第二个台风，还有第二个台风哦，靠北真的有，有两个台风，所以假日也会中啊。嗯，靠要这里不要中奖，这里不要中奖，我走一边。追风，我已经有实况台风，实况台风。我在我那个三家车站前面滑倒。嗯。滑倒。我那时候就拿手机，然后拍啊，然后手机还没有防水，然后我就想说趁一下应该可以，然后就走一个
走人行道就风一大就滑倒这样子，然后手就飞出去。可是为什么？我那时候在 Live House， 因为 Live House 不是手机就可以拍，然后我那时候就去拍这样子，然后弄得很狼狈，没有人看这样子，就只有三个观众看。在外面哦，你滑倒，路人正常是不会笑。没有，那不会，不会路人不会笑，真的路人没有。那时候已经是强台，那时候是强烈台风，路上完全没有人，没有人，对，然后 Seven 的玻璃是被风吹要破掉，对，所以他没有营业，然后路上有很多招牌断落这样子，所以路上几乎是没有人的状态。我第一次看到，哎，晚上八点多，然后就路上都没有人，在我家那边。那种情况喊出去了，很恐怖。去年哦，啊，去年那一次吗？去年八月有一个强大的台风，不是去年吗？我当兵的时候，就是2014年的时候，2014年的暑假的时候有一个台风。2014年的时候，我忘记叫什么了，然后很强，然后东西飞来飞去，然后那个都站不稳。但是我发现它虽然说是强台，但是也没有降到那个。那时候看新闻那么狂，我啊，那个我要被吹走啦，抓不住啊，那个太狂，对吧？太狂了，太夸张了。我觉得新闻媒体真的很专业，很热血。不是我吃光了吗？旁边这些都是筋啊，咬不动。我知道聊天是会那个，我知道聊天是会讲啊，但是也没有办法。我知道若有肖像权，但是我们有上网查过了，基本上是不会触犯。然后怎么说呢？因为我那时候是问新闻记者，就是那个那时候看到那个什么正面记者，然后他讲，他说不会违规啊，不会违法、啊。他说如果违法的话，我们新闻就全部都中枪了。这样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形容，不好说。海哥辛苦你了，左右为难。我们一起成长的不是有百个我遗忘的家，不是有百个永远不让我在乎，我们一起成长的刚刚好就好了，我怎么吃太撑？是猪哦，猪哦，哇，猪哦！还有皮哥，都不吃猪啊？现在还不是吃到吗？重点。
要拍，不要拍，要拍战话，要拍。要红上火，要红先沉淀，要等它发酵。面粉发酵会变成面团，然后面团进去烤箱之后就开始膨胀。来，这个是两位的纸箱，所以我要发了，不要乐色。我真的吗？要拍不要拍？我跟你们讲，我那天去做工厂的那个，就是他们有拿我的打广告，来打广告，这份工作。欧洲先生说干话，对，要看也看照片。等一下，我要看一下我的东西啊。来，原来我有看我的东西。他要给我们看他以前像孔神的样子，然后肌肉练的最多的样子。我来给你们看一下，30年代的变化。又从头开始了，从最小的时候开始。最小的时候，最看到他妈妈了。最小的时候。我觉得小新开始干话的时候就各种时光机。老汉黄皮当年勇。这样子吃饱了。欢迎光临。这个是比较文青跟腼腆加暖的一个比较说我这个就是比较讲话。哇。多久以前了？你那个发型好像王仁甫。对啊，我不知道，感觉是蛮感觉蛮中二的那种感觉。金色。哦。观众不要大吃金本名，他生气气了。观众有时候都会打我本名，但是。但是我不害羞，他都会叫什么？因为是点的有人会啊，明星的人，就是相信那一套人。而且像我声明我近年，然后就有观众说什么现在讲很难听，什么连鼻涕啊，连什么那种，连鼻涕。连大便，我觉得新年的人都很可惜，都很可怜，会被这样。
巴达 MVP。有点什么？没有，他刚有观众说你们点菜，我有。哇，大家都小胃啊！对啊，点太多了，当初就是不应该把那个交给孩子。我们才加点两个，哪两个？我点半个。交给小鸟喂。住臭老老家住在彰化，对啊。没有，我们老家是彰化，但是我不是彰化人。小时候就还没一个被嘴巴 QQ。干嘛？干嘛叫？干嘛叫？星星叫了。明天早上要上课、哦，需要叫你起床吗？有老外在骂人，哪里啊？去了假州就在深夜台的时候，不是还那个教各位如何经过其他观众的那个追随，寻找剧情上全部的中会说中文的妹子。观众们，你还记得那个人 ID 吗？打出来，你们可以去查那个人 ID， 他里面追随，不管是 TI 什么二什么的，然后。他很专业，那种刚新开的追随度不到十的那种妹子他都有，就是最专业的 I2077 你总会看到你的那个没有我就去那个一些比较新开的妹子台，然后就看到追随，然后我就无聊去乱点，然后就点到他，就看到有600多个追随，没有，我那时候看是500多个，然后点进去，我靠，全部都妹子，然后我就点前面几个那个妹子，就发现，他追随来都好少，是新的妹子，哎，这样子超专业。可是你之前就有在搜索名单吗？我没有啊，我就无聊的时候会去那个看一下。啊，对，那个人是你的观众，对不对？不是我的观众，你是一个发现的一个神奇人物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发现一个神奇的观众。因为后头不是女生，所以这不是你的观众。对啊，不是我的观众。他很早，我刚才我有看了一下，他很早追随的男生。对，但是往下那个滚到他最前面那个第一个追随的人是卤蛋，你的名字不用先，这就卤粉，他是卤粉，对，然后过脏，你觉得你那么容易就抽到你了，这么多，看色，他也不是选那么多，600多个，看得我，看得我。
那个不保了，真的假的？哦，有奸情，完了，糟了，观众要暗示暗示了，等下要暗示了，糟了。没有，因为刚刚有个外国人在那，所以我才说。落叶是谁啊？爱是什么落叶啊？变少之后，反而是东南亚人比较常来。韩国是东南亚，完了要被抢了。韩国人，你听得懂他们讲话？如果你听到他们讲话，你百分之多少可以翻译他们的话？全部了。还自己笑了，自己笑。澳门赌场，全国澳门赌场什么上线？西凉不跑，西凉不跑。大家好，是全国最大美女乳了，白痴。
些头发，为什么要取那么多的英文？没有，你是我有啊，我有朋友站，我有啊，有人树懒脚哦，有人说他是统神台，他都是统神台，统粉，开心，开心，开心，太开心了。哟，今朝我为了你的手机在做广告，我可能我讲什么太多了。他第二个篮球追魔导，我帮这个，我帮这個外国好像一直在骂，我不知道他讲什么，他一直说那个什么，他一直不好说，不好说，那个篮球，我那个篮球，莫拉奇，感觉我莫拉奇昨天突然间出现在这里，吓到，然后你呢？他来的时候，你刚好又是讲话。没有，刚刚讲完吧，他没有讲到啊，他刚好刚好结束，然后他刚好来，所以他不知道我在讲什么。对，他哇，他应该不会。哪里来的星星？你要自己去。哦。好少。谢谢光临。我什么都有，没钱也有，什么都有。欢迎光临，是吧？已经过了吧？要么两位，我也是已经了。两位只能投那个手机。然后在被那个逼什么那个，我不用谢谢，我要谢谢。啊，欧岛暖男，软软的。他今天蛮帅的，他说他那个什么，给的，每天都很帅。对他帮我讲。暖暖的男人的，我觉得用帅就已经不要再用一些文字去形容。我觉得有些这种东西都是天生的，很多东西都是天生的，与生俱来的特质。就这种东西是有形也是有形的，有的干货。对，很多东西其实都是根据来的，一些东西是有形无形，你可以感觉得出，你也看得出来。然后你如果其实有些东西真的你用语言难形容，非常的难。再多别提我的视频了。有人有订阅啊？感谢订阅。没有，那个者时是那个 bug， 它好像不能显示中文。那个订阅系统不知道怎么坏掉了，它就只会显示者时。被弄坏了。观众说照一下凯斯。哎，那我什么东西？你们觉得这第一眼看起来像什么？你们觉得这第一眼看起来像什么？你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明就你啊！他说左边那个吧，电风扇。你觉得这个像什么？那个应该是。真的吗？这人家想啊，反正你都说电风扇了嘛。灯笼。不是，对，就是我一开始认为它很像灯笼，结果它是中秋月饼里的。可是重点是一堆人都觉得真的很像电风扇啊，看他们不说我就干队友，那拍起来像电风扇，超像电风扇的中秋月饼里的。救生。海哥付钱了，赶快！跟他说多少？你要打包，这个要不要打包？这个可以包起来。看你啊，看你。四龙奖三个，四龙奖三个，四龙奖三个。
Hey,
想就这样吧。删掉吗？在吗？毒瘾在吗？感觉我像变态一样。毒瘾还会在吗？毒瘾呢？我绑他们了，完了，我中间卡了。他们旁边蹲的。高高线，这个动窝头，这个道，普通窝头，见了，我也搬，普通窝头，哎呦，欧岛可以，普通窝头在吗？距离，车安全。我给我卡了，没中奖呢，那小脚就不中了。他就笑哎。小海马笑你。直接喊双关了。不怕我。奇怪的小海。而且我发现你拍照都不会用那些什么广角的。直接打卡刷花，不在我就重新抽了。还没来呢。你还特地去买，没事吧？好不好过啊？对你们都私信我，直播手机画面卡卡正常。忘了你们谁了？凯哥谈生意。说完之后你们就赶紧私信我。凯哥大老板。现在就八七军给我了那个支付宝，你们这是中了奖不要钱，要奖。还有黑雨百分百呢，黑雨在吗？黑雨私信我啊。你们叫那个声音超那个的。还有最后一个啊，最后一个。尼古侠。
鼻孔侠在我。鼻孔侠在吗？帮抓帮抓，你没有支付宝、啊、哦，代打抓到了，实况代打哦，对啊 ，QQ 号也可以 ，QQ 号吧，抓不到，代打抓到了，代打失败这个，进场好期待。你们看那个手机画面会顿了、哦、有点顿了、啊、如果还好有可是一直都是你之前凡事都会顿啊，因为你我不知道首先把这个开了，你没有这个会小卡一下，没有现在因为我把那个我开了省电模式之前没有开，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原因。管他，可是顿顿他有在动就好了。但观众可以看得到，我有在抓这样子吗？看得到这样。不超怕。一二三四五。我隔壁的还有一个人啊。我调一下好了。还有一个人没给我呀，我头给我了。还有谁？好啊。八七这也飞鱼也给了。因为他不是九点要回家，对啊。毒瘾还无畏没给。往西门町走。毒瘾还无畏呢。要往万华。毒瘾还无畏呢。欧洲线。毒瘾还无畏，你是没到那可以私聊的级别吗？毒瘾还无畏在吗？你在看吗？南京附近，他这样要转吗？啊，你们走到西门去搭车好了，西门的绿那个好啊，绿色的线有了。要不这不是，这个是独眼还无畏，这有冒充的啦。冒充的你别想让我那什么，我那都给加了黄管的好吗？然后你西门町的话，你们这字是白的。红绿灯左转，红绿灯左转。早就是过去红绿灯左转了啊。毒瘾还未，这不是套路啊，就是套路。台哥台北的。毒瘾这是中了奖，不要紧。那、啊、你一直走好了，然后你会遇到粉的西门南，然后再往左转就是西门町。好好。星期几加了？打到西门南路，西宁南路啊。这个红绿灯下一站在九点半吧，九点半出。你要中最后一个。观众说：“我手机没啥，不中，然后被挤压。”你们都对自己信心满满。看会被挤压。然后他都刚好到我们。那猫导要回去做客。谢谢粉丝。还有一个人没有那个，一下匆匆，刚才还有没有？对，抽了奖没有加房管。那个，哎，我们这搭捷运的吗？参加抽奖没有？一起走好，一起走好，基本上都上了。
等你们。嗯哼，房管不是走了吗？没有，他说直接走到西门，然后就可以那个。八九不离十。哦。现在西门在前面。一起走，一起走。好。走，我们走前面。画面好乱哦。什么在很乱？我播到十点半。看我的 IG 的风格都。你都。这是边缘啊。来不及。还这么多呢，这都摇不过来。你怎么一直在暗示你？小心跟的感觉很奇怪，还没事。有用，有用，有用。嗯？但你真的吃不下来，吃不下来。我们来，哦，我们刚刚都吃不下，吃这个吗？东西们不要乱截图啊！不是啊，干拿到的现在手上都危险，到时候被赶下车。台铁说、啊：“不要拿偷偷去，走。”因为现在脚臭臭里面，不知道在哪里。试试。然后我就一直看着前方，可是因为之前就要很多人给我一手，然后我手，他你让我说你，他就撞到地方，你要往后倒一下，他撞到我的手，然后就。
助人有来那个吗？所以这个就装过电话亭的才懂。班长有装过电话亭的几个人？哎，偷送你。这儿一样，你也跟一个一样的。这里啊。抓到了，抓到了，耶、yeah ！要等一下，等一下吧。那边有出现，那边出现。啊！终于抓到一只新的了。没走啊！哎、欸，我都没有用雷达，你这些人真的是。观众那边说我没有认真抓，你有种他们不要用雷达。出现，出现。观众要那个玻璃心的，因为聊天里面90%都有雷达。破除咒语。9:15。而且我发现9:15抽三等奖。我的需求哎，最稳的一个打法，行，直球也可以中。对不起，我没在玩。还没打。你抓到了。我知道啊。我知道尊女生不要开始放，所以我们现在没有。我觉得要的话也是自己笑吧。有些观众一直在看巴黎的。爆头爆头。我说话不能说得太明白。你怎么每次来都在这儿？这不是我吗？好，时间要闯红灯了。好笑吗？好笑吗？好笑吗？呵呵。你看套这样子，我就可以甩手，手机不会跑出去。不是很白痴。可以走了，可以走了。你是不是白痴？路人在哪里啊？哎，怎么说？怎么说会办卡？上银行去办。真的可以吗？你要，你有，啊？真的假的？他心情是变好了，所以才买的。他是不是心情变好了，所以才买的？侯小仙看不下去了。他说欧导看不下去，我不知道啊。欧导真气气啊。你看，黑面衣布，黑面衣布，没有，因为我不会把游戏的那个解析度调低，这样可以省电。解析度是什么东西？
炫耀，人家抓宝都拿在手上，我就刮走了。谢谢静听，今天都许了好多愿望。不能打我，好烦。今天已经许了好多好多愿望。你超会演的，我觉得你可以去演那个悲情剧。我老不都会演。我老怎么演？我老怎么演？演什么？欧导演的什么？哦，戏说台湾，戏说台湾。哦，对，忘了。戏说欧导。哦，你有参加抽奖？这里啊，这没错啦。脑袋卡住。二等奖、一等奖。过马路，过马路。前面，前面，前面。你要等一等奖。有没有看到那边有扛棒？你知道糖帮是什么吗？是什么吗？十点钟。糖帮是什么？十点钟就抽一等奖。十点钟。中文叫什么？标牌。标牌啊。哦，可惜。那这个的台语怎么念？哎呀。哎呀，是鞋子吧？一呀。对，一样。那这个呢？花圃。灰泡。灰泡，勉强可以。灯光。两个灯泡。哎呀。树呢？手。不是手。接近了。谢谢谢谢绿绿，这个城堡够多的。要公布答案了吗？已经感觉特别多了。是吗？对。扫。撕开头，撕开头。只要你在我身边，所有字眼都是绿绿。素要从里面公主深入海平线。徐亚吧。徐亚吧。别故意抽到你。忘记了。放心吧，不会的。欧导。绝对公平公正。徐。是我的答应。修吧，修啊，对吧？修呀，不是吗？我刚有说对的啦，没有。那路灯呢？老丁啊，老丁。没有，现在考他，不要讲出来。老丁。求啊，他们是说求啊，但是他们说数啊，数啊。我别讲。垃圾桶。混少看，你是不是常被人家说的？资源回收桶。生日快乐三，怎么又到点了？资源回收桶怎么念？不是说9:15抽吗？回修烫，应该就叫回修烫就好了。谢谢方润呢？没有资，永远资源嘛。走，垃圾。不收虾。房屋的房子的英文怎么念？英文不是，不是，不是 house， 不是不是，台语怎么念？台语怎么念？台语房子吗？嗯，房啊，不是，一个字。对对对，哇，你不是塞很差？哎，看，哎，这叫什么？叫做古拉。古。这是叫古拉。那是拿的很什么？对，那是拿的骨头，那是叫白眼宝宝。我不知道，所以才问你。我问宝宝。来不及，我已经关起来了。二宝宝还没有写呢，不没有写啊，二宝宝。二宝宝，给你写一下。
关东一头一头雾水。感谢店长抖三块，谢谢店长。嘎啦嘎啦啦。嘎啦嘎啦嘎啦。谢谢店长抖那三块。有，我看到了，我刚才说谢谢。老板说什么？老板说祝诸位工作愉快，还有观众好。老板人好啊，中秋节的快乐台怎么说？中秋啊，快乐。好，中秋节快乐。其他声音怎么样？他打枪。哎，听众会。他们送了蛋糕，他们现在已经截止电话，截止报名了。电话停，电话停。停啊，你就念停了。店长啾啾，刚刚在跟店长啾啾哎，害羞了。你们这种台语变很好。有，好多了。要我讲还好，但是要我翻译会比较困。无法翻译。要从台语变中文会比较。什么口啊？那我现在直接用台语，然后你这样转台中文。我先看一下。谢无痕自己画的花。看你家，看你家。就自己还爱得不够。看我家。看你家。不过是想分手。路上很多。世界的两人说出口。谢谢。不是，看你家。二宝。啊，现在。哇。让我委屈到最后。有没有提示？意思没必。哎呀，你没币太正常了，你天天都没币。店长快出来啊！店长不起来了。两块钱你给我够了。好便宜啊！什么意思啊？这里的车，那也是新老司机。拎毛头看一下，拎毛头看一下。原来是看那个学来的。为什么你包包没有拿？哎，你们要真来吗？要真。那我包包没拿。他打电话来啊。他打电话来。因为我留电话。他定位啦。就回去拿。开始。难怪姐好轻松哦。点点点，看框框框点点。那我问你，猫型几加米？没看到。不是啊，看我每次充了什么东西都会忘记，上次忘了还充电器。你这次充电器有还吗？那个我还了，已经给他了。猫导是不是不开心？你问他。猫导呢？他说你是不是不开心啊？我是吗？摸花冲倒包包我想说我们看起来都摸花，因为今天没有阿姨啊。好，应该是阿姨的那个年龄跟他相近。对，篮球教练，计划通，那你家对，没关系啊，就是那个吃完饭出来走路啊。为什么？太晚了，我帮你叫，教练，你去看。
李杯。卡奖杯。卡奖，这是广东，这是客家吗？哦，卡奖什么意思？妈妈。哦，卡奖。哦，金莎。哦，妮莎。欢迎啥这种？超铃铛，你知道什么吗？超铃铛，我听过超铃铛，就憨憨吧，憨憨。算是真的。又很乖的眼神。走。要是看到什么怪怪的东西啊？因为可能看你全黑，可怕。你叫 O 哎。去看我打，我打他。哦。他说你看起来不开心啊。真的吗？你有没有什么话想跟观众说一下？没有，就是。不要讲这个，估计要睡死我去了。你说谁呀、啊？加拉路仔的蛤蜊，蛤蜊。的确是外国人。哇
阿路要生气了，阿路。青岛的主播特别多啊，你有没有发现青岛的主播怎么？我那个青岛的主播都长得都一个风格的，都是。哎，红灯呢？你还真不少。感觉主播的百分之五十。四二六三格令，国人要退订了，国人，国人们，你是说全？当时开玩笑的。全都 A。翻唱，改名字就是中奖的感觉，就是三等奖了，三等奖了，不要换手表，等一下啊，再加一个，冰得，举奖，举奖，有没有女朋友送啊？你还缺女朋友吗？冰人。冰人之乡，冰人之乡，一个三等奖，一个三等奖，冰冰的。好，你要考我看，快点。一个二等奖，一个一等奖。阿妈一个，嗲嗲一个，哎。那是儿歌，不好意思。就一个啊，你会紧张不紧张？你们紧张吗？山洞的，山洞的，广昌山洞。我摇一摇，多抓一抓。你们希望你们中三等奖吗？对，把自己奖。希不希望你们中三等奖？哦，你还蛮聪明的。就这个啦。这个啦，我先拆开看啊。看一次，看一次。等一下，我怎么那么紧张？为什么开蛋都是这种手拉打手拉的？哇塞！开战了，都开战了，没有，刚才就很远了。我走100公里了，开心。小凯三等奖。小凯。来不及了。胖丁。小凯不是你。小凯在吗？欢迎哥。小凯在吗？没有，他在。不是他在。没爱了，还小仙女，你以为是你是吗？我刚有看到小凯不在吗？小凯不在，我可就换人了。小凯，我刚有看到你在跟人家聊天。0.36，怎么0.3？0.37吧。0.37，没有啊，因为我手机刷机更新不能玩。我到时候要刷一个神职，然后让他那个，但也还可以，就是说。可以单图让宝可梦不会跟随到送蛋糕才能抽奖，刷过几张。第三等奖是188，可能这几天是要弄的，不然他小凯私信我一下，不用私信，直接微信就行了。小凯，记住了啊。
靠湖啊，到他那边，然后他在左边，他是在靠左边。你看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小巴拉，小巴拉，哎，没有啊，这边。直接发红包，发钱行了。比卡丘。幺八八是幺八八是那什么？别冲了，别冲了！大家知道，可以走，可以走。你能不能往里加了？因为下面就是下面就是二等奖，二等奖变一等奖了。这样就对大家不公平了。没有骂你啊，就现在就是不是家人了，加了。对啊，欧塔又无所谓，但是我怕大家就是对欧塔有心思，觉得不公平了。对，但欧塔不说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这不中奖几率就大了。对啊，一等奖又进了一个。谢谢生日快乐的天使真爱。不是实景，面景是直接音翻好吗？白痴哦。西镜面，哎面，嗯，咪西镜咪。应该是，应该不是，他们是说实景面是扎在你，就表你个人，没有。就是图个热闹。不是很热。往日激情还是全新火花。我们要做冷战。中秋浪漫首选。变个手法。最囧的爱情难题。即将诞生。这里是这样的，没有你这有秘诀，忘了封面吗？教会。你还在这个罐子里，还在罐子里是这样的，偷到你的秘密。你们要是没有什么意见。各位学员们做好了吗？我们要开始开导喽，这样子。去做那个木子好。没意见吗？没意见吗？你加了。我再把云哥加里，没你了。马赛吗？云哥，第一个字错了。马，应该是马不错。谁？马。嗯，马。我是孤单的一只猫，有谁懂我声音渺渺？耶，又走回来了。我们今天就是来孤单的。寂寞中寻找，大家都要坐车回去了。谁把我当作小心的宝宝？完了完了，你看干爹在笑。别求我啦，没有你能凑个热闹。他没来呀啦。谁能给我一生的依靠？一碟豆皮，我的妈呀！你还逗我来拍拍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我神奇的事情是什么？不住了。对啊，你就黑黑的。还没有呢。都没有到你们呢，你们都还在罐子里，敬请关注啊。我们那个9:30干嘛干嘛？熊大，谢谢熊大。他们能和华子来过夜一分钟？你也会不好意思啊？你上秘书？爸，好走啊。找高吧，你别切啊，你别切，我跟你 OK go 切八段快吃
对了对了，八分钟，还有八分钟继续抽二等奖啊。Mistakes， 克拉欧岛，李，李，哎，你没放过你，一枚你耶，一个一枚，你一枪算了，哎，一枪，走，哈哈。行啊，安妮宝宝不是说今天晚上有那个有事吗？应该是心没错吧？刚才还在挂着，还以为在挂着，你没在挂吗？啊？什么事啊？心输啦！我来直接打沙包狼来了，不会在温灾啦。在一台没有那个，你们有人听不懂，你们可以那个聊天打出来帮我。手机卡出去了，真的吗？啊，真的。走不了，你别再真爱你。然后老公。加两波人，哎，讲大意太太紧张。当时我中了奖全刷了。应该一下两波人。混什么王？刚才参与抽奖了吗？八。我累花了。八加酱。八九。这首歌叫《爱要逃》。他说你是八加酱。我不知道啊。有人说台湾的未来里面含有还有没有台湾的未来，台湾什么？他刚才说台湾人的未来里面含有未来，嗯，槟榔，槟榔含有吧，就这样子，不吧。好了，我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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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会了，他们会了。没有台单可以直接念了，不是？环球。哎。然后呢？走。就会想谁让你看那个开心点，笑到不行。我们要让欧岛开心一下吧。欧岛你怎么了？欧岛你说怎么了？今天感觉心事爽爽哎。怎么啦？泡杯。跟你讲完我的台语。见到多晚用？我朋友都会说听我讲台语想打我，你们是不是都很想打我？你们是不是今天都很想打我？小龙，今天讲完台语然后回去了，那个上台一些的人回去了，哎，你说什么？哎，你就骂脏话的时候讲的最流畅。骂脏话。
我觉得520啊，520。我不知道怎么。好，加更。来，一会儿吧呀，饭我给你。嗯。你不是要来吗？感谢董爱三哥。一趟都讲出来，我跟你说做人会有逆天，不可以看，不是220怎么了？220五二零了，520多少人写的？快点先走，你写你就只想要一等奖，看不到三七七，三七七，哎，520是大家爱你，代表爱你，对对对，不要在地上，骗你的，来最后。不在钱的多少，这个是具有含义的。阿美，怎么？美如风，拜拜。拜拜。没有，我想让你公布之前讲个字就好了。明天似乎另一个太阳。超烂的，这个。哦，我干你。连欧导都说出感觉的字，我感觉。怎么了？欧导怎么了？那欧导拍什么？别让欧导不开心。他们多少还是这样的？应该没有了。倒下去他不会讲。没有呢还，那就是迷惑了你。好倒霉，可能骂你。哎，不是吧？斑马线太多。你肯定是就是躺，然后把手机咔扣那个肚子上，然后闭着眼睛在那儿养生。我说的对不对？是不是有画面？谁在看美女？把手机。